打压。好，这咱们有这个，粗的便丝接头，这样的话比较方便啊，再也不用像以前那种，咱们自己再弄个便头，这个的话相对来说比较操作的时候友好一点。这样的话也可以，反正是不同的位置，这个线呢都是咱们重新做的啊，还用上插头，2插4插的全部同时可以给它削啊。好，选择9300，选择好型号以后开始启动。这支油嘴呢就打完了啊，它的怠速6.5，标准是多少呢？标准是基本上10到12个啊，这个值一旦降低就会难启动。这些是针式的，针呢给这里边塞这个就是什么啊？来，小友们呢都懂，有这有啥用啊？是不是？这个东西你只要把它处理干净，上面啥事都没有，知道吧？很多人都说，哎呀，这个里面都换啥了？你看，主要就是这个控制阀啊，看这个吸的多亮啊！所以说呢，把这些东西一换，上面的东西基本上都好。如果说你的配油量还大，那基本上就是这啊，这里边怎么呢？磨碎了，就是拉伤了啊。当然还有的是怎么呢？这个座也不行了啊，这些呢都会影响你的就是实际的使用体验啊。好，把这些东西一换 ，OK， 中车。